星期一，三藩市一条已经有74年历史的地下总水管破裂，造成一个巨大地坑。据当局表示，由于一条16英寸的铸铁总水管破裂，加压的水流冲走了地下的沙土，最终使路面凹陷，形成巨坑。目前，破裂的水管已经完成修复，并且已经填充和稳固了污水坑。然而，当局表示，在Union街和 Green 街之间的 Fillmore 街需要进行进一步的工程，包括更换供水管道、下水道和燃气管道。预计这项工程需要6星期的时间才能完全完成。该十字路口目前仍禁止通行，但该地区的大部分街道仍然保持开放。天下卫视记者编辑报道。